么会爱上我？你的大起大落，我的笑话笑过。你是传说，而我是什么？想不通自己的疑惑，你怎么会爱上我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懂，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只容得下你。上辈子，下一世，生命轮回几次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懂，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只容得下你。上辈子，下一世，生命轮回几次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求，有你就已足够。时间慢慢流，我们慢慢走，我不急，我等你，等着你，别忘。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懂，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只容得下你。上辈子，下一世，生命轮回几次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求，有你就已足够。时间慢慢流，我们慢慢走，我不急，我等你，等着你，别忘记。再见，小朋友们，注意安全。再见。元宵，元宵，朋友们，你俩咋都来啦？注意安全啊！哎，你俩都来接我啦？你俩就是那个叫心有灵犀。嘿嘿，既然你俩都来了，正好，咱们就去吹吹乐园吧。走吧，走喽！耶！来，我们来拍珠子，小脸自拍，签字。父皇，我可喜欢春秋乐园的诸子百家园啦，每次到这儿简直就像回春秋一样。哎，对了，那边有个游乐场，一会儿咱们去吧。好啊，那我先去自拍喽，拜拜。去吧，小心点啊。知道啦。那个，你最近不是要忙着工作吗？你最近不也应该忙着婚礼吗？我就好奇问问你，你干嘛反呛我？我哪有？待嫁的女人是不是都这么敏感？哎，对了，你听说叶波要重拍拐皇的事情了吗？听芬妮说了，那个和尚的角色需要改一改，之前写的太纯情了，根本看不出他阴险的一面，他分明就是个淫僧嘛。你还觉得叶家是淫僧？如果不是他，你今天就不会站在这里，我也不会站在这里。你说什么？我是说，如果不是他，我们就不会在这里吵架。我们根本就没有必要吵架呀，他明明就是个淫僧。还有那个什么，那个白痴女主角根本就不合理。皇上英明神武，他怎么可能会被那个淫僧给勾引了呢？哼，不行，这个角色跟这个情节都需要修改一下。那分明就是个狗皇帝！学字笑，你又拍我丑照，你给我删了。我不删，咱们再拍一张吧。不要。3、2，婆婆， What？都怪我太着急，搞什么10年教育基金，还有结婚计划，只顾自己开心，却没有注意到你的感受，原谅我。老板，我知道你最近为什么变得这么不正常，因为你压力过大，没有窗口发泄。不过我已经找到解决的办法了。真的？是什么？你就是需要跟朋友一起出去呼吸新鲜的空气，让我们一起去郊游。郊游？What？姐姐，我回来啦！
今天超市又大减价了。卫生纸。哇，你又买了这么多减价的卫生纸啊？家里多的都用不完了。这是给你的。什么？我可是花了大价钱的。眼药水、护手霜，还有这个宝贝，这是凶器，不是你们杀手用的凶器，是可以让平原变飓风的凶器。来，很适合你。我知道你在想，为什么我对你这么好，你就成全一下我跟鳄鱼哥呗？你能不能交由不去啊？哎，你不说话，我就当你同意了。姐姐，你给我们作证啊！我得带点纸。冉冉，冉冉，真的很适合你。护手霜。你要干嘛？刀给媳妇儿，不给。你要拿这些换柳儿？富华，我要手机，我要自拍，下雪啦！谢谢富华。来，咱们来自拍吧。老板，你冷这个吗？你喝水吧。还好， 2、1，老板，你写字好多雪啊！谢谢。咱们来自拍吧。你怎么来了？鳄鱼哥呢？鳄鱼哥呢？媳妇儿给。什么媳妇儿什么给？我才不要呢！鳄鱼哥呢？鳄鱼哥呢？那个，刚才的电影挺好看的，还是挺感人的。没想到你也来看了。哎，那个，一会儿你有空吗？
啊！不，走啊！你这。喂，你还好吗？啊，这里边太大了，有点虚。我们也就进去了10分钟，而且你该放开我的手吧？你怎么了？啊，我是说，你渴了吗？你想喝点什么？我现在去买。别怕，有我在。爱情是让你脸红心跳，让你彻夜难眠，让你时时刻刻都牵肠挂肚，让你当它真的到来以后，你自然会明白的。老古董，对不起，收买你不来郊游。虽然我们2个总是小吵小闹的，但关键时候我还是记得你的。老古董，生日快乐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，Happy birthday，祝你生日快乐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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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乐！爸，我不想喝，我不渴。黄昏，你帮我弄一下。啊，你不喝呀？不喝。哎，我手机呢？哎，刚才我跟元宵在山谷那边拍照，我看他用的你的手机啊。哎呀，真糟糕！我把手机丢到山谷那里了。丢了？对，当时我摔了一跤，把手机给摔掉了。哎，我手机里有很多重要的资料呢。哎，山谷在哪儿啊？妈妈知道。那我陪你去吧。嘿嘿嘿嘿。你到底知不知道啊？走了半天都没到，这什么破地儿啊？什么叫破地儿啊？人家明明这里就是很漂亮、很浪漫的山谷，好吗？元宵都说了，将来要带女朋友到这里来求婚的。看来他跟你学的不少啊，求婚都打算好了，那是不是结婚也有计划啊？对呀，明明就是这里嘛，哪里看起来都是一样的。我查查地图。怎么没信号啊？没信号。芳芳去哪儿了？电话也打不通。不会迷路了吧？应该不会吧？可能是手机没电了。我给老板打个电话看看。他手机应该找到了吧？
是我，不，我和妖女完全都没有迷路，是因为呀，这里的景色实在是太美了，我想留下来再多观察一段时间。麻烦不用等我们啦，给我们留几个鸡爪就够啦。春女，你到底有没有方向感？嫌我没有方向感？那你用你的狗鼻子自己去闻啊！闻啊！闻啊！是你给我带到这种境地的，现在连回去的路都找不着了。那不是帮你找手机吗？怎么把责任推到我身上了？是你小公狗总喜欢反咬别人一口。哇！哇！哇哇哇！疯狗！切！看看手机有没有信号。没有。那怎么办？路是人走出来的，我就不信我走不出去。有种别跟着我。狼！不是，你去哪儿啊？等等我。天都快黑了，不知道姐姐和太上皇怎么样了。好冷啊！我不知道古代没有暖气的日子是怎么过的。你干嘛？你不要亲我啊！老。这下可好了，连我们也迷路了。手机还没电了，怎么办啊？能怎么办啊？就地休息，等天亮。不行，冯芳还没找到，绝对不能休息啊！不行，你就接着往前走。我倒要看看这乌漆麻黑的，你能走到哪儿去？哼，走就走，谁怕谁啊？哼！哎呦！这就叫不听姐姐言，吃亏在眼前。来，我给你看看。不用。深度了解我，小心爱上我哦。哎，想太多了吧你？我心里只有冯芳。切，我心里还只有老板呢。哎，小姐，那有个水坑。笨手笨脚的，哎，小心点儿。哎呀，那有棵树，你小心一点行不行啊？哎呦，你闭嘴！哇，好美啊！只要跟自己喜欢的人在一起，做最简单的事情都变得很美好。也放不掉的情感，每次蓦然回首，你都在。你要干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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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什么呀？哎呀，你不是冷吗？却从未留下名字。得赶紧找出路。害羞了。今天开心吗？
你喜欢就好。下次我们再去，好吗？再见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手机没电了，我想问一下我老大的情况，能借你的手机吗？谢谢。喂，老大，你晚上夜宵想吃什么？好，我知道了。嗯。他已经安全到达了，给你。那没事，我先走了。再见。将军，逃不开，望不穿，也放不掉的情感。每次蓦然回首，你都在。我的影子从你生命过几次，却从未留下名字。记忆中的那个你，为何忽远又忽近？原来已是已久的幸福，在身边栖息。记忆中的那个你，其实我从未远离。我的呼吸，我在回忆，是如此的清晰。